是用遥控器遥控的，是吗？对，然后我们是有写红外线的。他们没讲第几集。我们是第二组。对，然后我们一样是一个，然后我们程式是用红外线来控制它正反转还有停止。他们烧掉了一组电源。对，我们烧掉了。对，我们杜邦线正负不小心接在一起，然后就冒烟了。然后现在是反转，然后站体，然后这个，差不多就是这样。精度有测出来，定位精度。要不然你设计一个指针在干嘛？看跑多少，比较好的测量。你们就是用红外线遥控的。对。来，那个可以拿起来 demo 给大家看看吗？垂直。动一下。你把那个遥控器拿上来，我拍一张照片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哦，各形各色。啊？哦，困难的，你们的这个在制作过程中最困难的是什么？电池烧掉。电池烧掉不算困难，那叫意外。然后后来就是电不够跑不到。啊？电不够跑不到。电不够吗？就是没有这个电池。哦，你们没有去拿电池。之后有去找换线。后来你们是换线的。然后我们一开始是那个就是拿那个这个，然后就是夹那个路绑线，然后去接那个接头。对，然后一开始就是那个接错，L298的12V，然后拉到那个 Arduino 的5V，然后就会烧掉。然后这个的话是因为就是那两端碰在一起，然后所以电池就冒烟，然后就烧掉。那个好，老师补充一下，那个各位你们将来都有可能是研发工程师啊，当然可能大家经验都不够。你在玩电路的时候，其实送电之前一定要用电表量一下，那个电源要进去那两端是不是电阻等于0？如果电阻等于0，一定是有地方秀的。再来就是说，你这个系统有12伏有5伏啊，有两个电压系统，地一定要在一起，然后该用5伏的不能用到12伏，该用12伏的不能用，该用12伏用到5伏，电压低一点好像还没关系，就是它不动而已，或者比较没有力。但是5伏的像 Arduino， 只能吃5伏的角，你给它12伏。那就很有可能会烧掉，所以大家以后有个经验，你在做开发的时候，要送电之前，一定要一而再再而三的确定了再送电。还有一个就是，好，你已经12万分注意了，然后确定了，电一送下去，那个瞬间要很注意，就是我们通常都会用一个紧急开关，或者是会有一个按钮。就是送电那一个前几秒，你要很警觉，发现不对，赶快把电源拔掉。譬如说有听到滴滴答答声音啊，或者是有烟呐，冒烟了。通常老师也有那种经验啊，实验一直做啊，已经冒烟了都还没发现，一直闻到臭味了才发现，都会有。所以这是个学习的经验。好，我们谢谢他们。